我们比的是看谁去厕所。我们就看今天晚上谁睡在厕所，一大片乌云要朝我们这边前进。然后我们现在什么游乐设施都还没有。我们今天要去沙巴6天5晚，在后金喽。我们今天的行程呢非常简单，等一下呢就是直接去换钱买网卡回住宿，然后呢再看 SUP 到底能不能做，因为刚刚那个 SUP 的商家联络我说，因为今天有下雨，他要3点半才可以通知我今天到底能不能成行，那就祈祷一下吧，各位。人拿不大。我们刚刚已经在机场买好网卡了，然后现在要回 Airbnb 坐上车啦。现在刚刚在下暴雨，真的是有点担心，等一下的 SUP 到底能不能成行？希望可以雨过天晴啦。有机会，我已经有拜过好几次主席，希望他可以保佑我。我们已经到 Airbnb 楼下，但每次入住都是有种密室逃脱的感觉。哦，海景很不错，海景很赞呢。对，我觉得有一天回去应该有机会可以玩。有机会可以玩吗？有经验者阿叶说有可能可以玩。现在有个更重要的任务，我们要来决定谁睡哪张床，这个将决定2个晚上的命运。那我们要怎么决定？就是猜拳啊！猜拳，我们可以晚上做的。晚上桌游决定吗？好，同意吗？好，同意吗？晚上桌游。决定。但是延后赛。我们现在是很敏感的，我们很敏感。最新消息是我们今天确定没有办法玩 SUP 了，然后我们决定把时间改到最后一天的日出。原本要看日落啦，因为那个日落听说是最厉害的，很漂亮的日落。还是会看到日落。那天我们还有日落观景餐厅，所以一举2得。我们现在要再换钱，最后还是回到多13477，难怪这家人这么多。现在整个还是太阳，说现在整个下暴雨难怪 SUP 玩不了。我们这一群这个门外汉就说：“你都出太阳了，为什么不能玩？”到底是谁说跑？那只有一边是绿灯，然后呢另外一边是红灯，我们正开中间的。我开中间。还好没有刚刚那么大，要不然我这个。刚那么大，那我们好，赶快！真假的？好，等他们过来吧。说是谁在穿长裤？怎么会有人穿牛仔长裤啊？怎么会有人换了拖鞋没有把那牛仔裤换掉啦？韩星也不是这样当的好吗？我们要去吃星际肉骨茶，原本要叫车的，但是走路就可以到了，所以我们就冒雨热血了一波，很近哎。好，冲过去，小心哦。香菇焖猪皮。肉骨茶，它那个重头。对，3色奶茶不是这一家，是这个沙巴必喝3色奶茶。一杯3色奶茶，一杯啦。1人1杯3色奶茶。今天没有行程，大家不能。肉骨茶跟金针菇，谢谢阿轩帮忙。好贤惠，好帅。好帅。会有碟子吗？可以蘸料的那个碟子。在哪里？3色奶茶。没关系啦，来这边。我刚刚的表情有点太真实了吗？这个是什么？3色奶茶，第三色，绿色，好神奇哦！有人要 Google 一下3色奶茶到底是什么吗？刚刚过了。是什么？下面是糖浆，然后上面是红茶，然后中间是奶，淡奶。那绿色的是什么？不知道，他没写。OK， 这面加蒜头真的超级好吃，推荐一定要加蒜头，是不是？很好 Q。现在桃园铁路在跟高雄铁路 PK，
万一才吃1颗。吃一顿就要吃2颗啊，哦，美度加上是美度加3颗，下一个挑战加2颗。现在是2颗辣椒。还好啊。他每次都说还好，然后这不辣，这不辣。发表一下感想。他已经说不出话来，说不出话来。他词穷，你知道吗？不要再消化那个辣度。没感觉。那我们有请高雄铁卫。你对，那是东西，你看那个东西了。会啦，会啦会啦。没有我们比的是看着你去厕所。我们就看今天晚上谁睡在厕所。星际肉骨茶推推。现在我们到当地一个商场 ，Imego 吧 ，Imego， 然后在逛 Nike， 超级便宜，蠢蠢欲动的啦。我要买 Air4。在马来西亚遇到我的爱店，一定要喝一下吧。这是我点那个西瓜荔枝果汁，好期待啊！第一次喝。你点什么？ Very crust。桃子、梅综合。AB got her watermelon lychee crush。呀，来试喝一下。破戒的第一天。刚刚那个刚这个3色奶茶已经破戒了。西瓜荔枝。挺香的哦。好紧张哦，会不会是很难喝？这个表情。它就是西瓜汁的味道。哇。荔枝没只有尾韵而已，很尾。跨的部分好像没跨到，好像就是交错到就是交错。西瓜，就西瓜汁。就是西瓜汁。干杯耶！我们现在逛商场逛到一半，时间太多，我们决定来密室逃脱。35块。一个人35块，本来我们48块，可是我们马来西亚人是35块。想吗？好哦，我们要玩那个有点像鱿鱼游戏的那个。来下边一下。赞呢！好啊，耶，好啊！我们就是吃了不会英文的亏而已。还有那张纸的亏。对，还有那样子的亏。对，我们第一关进去的时候呢，他就是要叫我们折纸，然后我怎么样都找不到纸，然后因为混了好久，他根本就没放纸。有得到的照片就印出来的。呀！下一位。不到300真的好值得哦。Yeah, we did it。这我们在物色一个最好的位置。这感觉快就那个。这里。贴这里神鬼啊！贴这里也可以耶。哎，那我们一定可以找一个更好的地方啊。我要找一个不能被拆掉的地方。不能被拆掉的地方哦。这边呢？他们是9月17来的。噔噔。耶，接龙团。现在已经回来住宿吃 chicken 哦 ，fried chicken。阿勋 ，Good morning。晚安。我吃了吗？不知道，听我用口味。我看起来太肿了。早安。叫了麦当劳的早餐。今天要去跳岛啊，但外面的天气很好。我们现在在排队去问旅行社的窗口买票，因为有很多攻略都说直接到窗口买是最便宜的，然后还可以砍价，但砍价不是我最在行。我们已经买好了，去沙比岛跟马努港岛，然后玩拖曳伞，然后香蕉船跟然后配合到救生衣、小腿、护臂，然后呢2个岛190块。那我们已经拿到我们的船票了，应该是前面的地方要给他票吧？他们这样差一个位置。1 person. You see, 1, 2, 3, 4, 5, 6, 7. 他们是那种船哎，悠，我们现在要上船哦，排队等蛮久的，太晃了吧？呀，上船喽！哇，旁边那船超模，现在到某个其中的岛，但我们完全不知道是什么岛，应该是
猜是虾米，我猜是8.3，不对，应该是7、6分差。你在讲废话。What？ Tiket. 哦 ，take it，票。 Mamutik tau, wrong island. You go. Wrong Island。 Wrong island. Wrong Island。 OK，下一站哦。为什么啊？不知道。可能我们不是也要玩这边吗？搞不懂。like we have the activity, so we going Yeah, to play. you do in Mamutik. 哦，他说去那边玩。来。好吧。我觉得他不小心画错了。啊？我觉得他画错了。so strong。变成去 Manutik。太奇怪了吧？最后来到了马努岛，将错就错了，随遇而安。我要先在这边玩拖翼伞跟香蕉船。Let's go, TK, go go。这边的海都是绿色的。我们已经安全上岛了，表定时间11点10分吧，大概。然后呢，我们12点40的时候，在刚刚的那个码头要去玩香蕉船，他说都不点累。玩香蕉船之后，我们才能知道我们拖衣伞的时间。收上岛费喽，上岛喽，我们缴完那个的岛费喽，5个人125块，一个人25块。那就可以去玩水喽。起飞！啊耶！看不到我自己。还行啊，今天感觉还不错，幸好没下雨。一脸皮。什么都没有。什么都没有啊，根本就不用看啊。看远边那边在下，感觉是下雨，下大雨呢，完蛋了！我们现在很尴尬的是，现在有一大片乌云要朝我们这边前进，然后我们现在什么游乐设施都还没有做到，所以有可能都会被洗掉。一阵慌乱呢，一阵慌乱是怎样 ？Hello，come inside，hello，come inside，come inside。一个暴风雨，真的暴风，好可怕！刚刚突然间一阵强风，因为前面有个乌云要过来，然后呢，那个岛上的工作人员狂叫，叫大家赶快进来，感觉超像什么世界末日的。重点是这边竟然可以塞这么多人，阿叶他们还有三哥跟阿勋都在外面。一开始我们打算要先把所有的包包都带上来，因为感觉好像逐渐开始不妙，怕会淋湿，然后就派3个大砍神去。一夕之间，整个突然间风云变色，就不知道他们是否还活着。原本在船那边的人全部都往回跑，然后都跑来这里躲雨，很像什么电影情节。真的。对啊，希望是一阵一阵。对啊，你想看那边在船上的人是不是超可怜？因为我现在直接呕吐。我不知道，在船上超可怜呢。现在他们就不断救人在海上，然后靠让他们现在要马上到这个岛。哇，他们就歪对不对？他们从船上下来，应该岛上应该还好，就是海上的会比较危险。很冷哎，好冷啊！快！现在要去跟落单的2个人会合。谢谢。帽子好看哦，帽子怎么那么好看？然后适合我。我们现在因为被困在岛上，然后呢，因为刚刚那场暴风雨，什么东西、什么项目都没有办法玩，然后呢，现在所有人要回本岛。所以这个船，这个流量，这人流量很可怕。解释得非常清楚。然后呢，现在就是一拖不同公司的、不同旅行社公司的人就是排队。然后呢，你的船来了，你公司的船来了，你就带上去。我是希望可以退款成功啊，这才是最大的重点。好好玩哦！现在黄色公司的人上船喽，不知道什么时候到我们，现在只能在海滩上瞎晃。真的是100年，也不知道100年难得一见啊，没有到那种，就是几率很低的遇到这种暴风雨。现在也基本上天晴啊，但是可能他们还是觉得
随时随地，可能几个小时后雨又会变大，风又变强，所以今天直接全部取消。终于轮到我们要上船了，真的超久，要再见这个马鲁地岛。这是我们的船，回去的船。现在好狼狈哦，我们终于可以回去了。上这个船，等超久的啦，什么都没有玩到，就泡了个水。要多钱？这个我就压车哎，第一版的海盗船。对，4D 版海盗船。玩水啦，刚没玩的，现在来玩一下。各位下船了，没有玩到香蕉船，刚刚那艘船也是够值得的。谢谢，太值了。来，要讲解一下，退了多少钱？退了675块。一个人退多少？一个人退多少？135，扣掉船票跟面罩，还有救生衣。一个岛35块，然后面罩10块，救生衣10块。拜。所以花了70几块，玩了一天。杀价没杀到，退也感觉也没退。我们是8号窗口，总体来说好像，主要是我们不是很会砍价啊。我们杀价不是？我们不是很会杀价的人。蛮强硬的、啊，他就是笑点啊。他就是讲没有直接拿钱说明旁边7号都比较好。不比较快速啊。对啊，他搭船也比较快啊，比较快搭上去。那我们现在要回 Airbnb 洗澡、吃饭就可能去吃海鲜餐厅之类的。好冷哦！自己下来。你要介绍一下你的 OOTD 吗？欧巴。哇，来走，从那边走过来，灯打下去，噔。穿拖鞋，腊肠。下面一位阿勋啊，还在穿鞋子，没有了 ，Converse， 他穿在 Converse， 来了，站起来了，哇，连头发都是抓好的吗？抓了，哇，好，三哥来吧，还有我的事哦，哇，难得，这个项链点睛之什么？画龙点睛。今天晚上吃大茄来。椰子上菜喽，好大一颗。这个是椰子布丁吧？是一样哇！怎么样？我要吃。哦，完全是椰子味。我觉得好吃。好好吃哦！台湾的那个嘛热炒店嘛，蒸笼海鲜。总共吃了461。我们吃饱了。实在是太好吃了，除了那个炸豆腐，但是齐佩觉得好吃啊，炸豆腐还行，很好吃。对，炸豆腐可以必点哦，它是推荐必点的哦。现在在走去按摩的路上，有人来接，是走在一个，像是那种万年大楼，然后是关门的时候，绝对找不到啊！而且这家不便宜哦，多少钱？你说出来。208，90分钟208，高起的，记得一定要来，今天受了这么多苦难。大起来，大起来楼上，切，我那个大起来楼上，绕了一大圈，又回到最初的7点。我们到底去哪？看来是被卖掉了。被卖掉了，这太酷了！好神奇哦！这是什么？到底要去哪里啊？今天一整天都太魔幻了，不是你找的吗？你找的吧？还敢嘴？柳暗花明又一村吗？哦，终于看到他的扛棒了。Alright， 那我们就开按喽。按完之后就要去酒吧了，洗干净，一身松就要去松一下。刚按完，然后呢，那店家帮我们叫很贵，我按了2个小时，感觉真的好爽。
真的好爽。然后我们接下来要去酒吧街快乐一下。The waterfront， 对，就是这里。100趴，100咖，精神好好。Yes, we are open。好，我是。超好笑，里面就是个仓库，前面走进了一家。OK， 第二家，这才是 The Waterfront 吗？下雨了。没有，我们找了一间河岸旁边有带 live bar 的酒吧，都没有吃的，已经过11点了，11点后就没有吃的，要多荒谬有多荒谬。我们已经说是要那个要带走的啤酒，然后他就给我们上了玻璃杯，但他没有那个可以外带的玻璃杯，就是给我们